开始之前，先看猫猫萝莉猫。有萝莉吗？模型浪人前情提要：上回模型浪人结束之后，团员就离职了。但是以下省略500字。可是影片中 PB 订购的模型还是寄来了，所以我们就来看看开盒报告吧。开始了，也还是看猫猫萝莉猫。够了，对吧？讲到模型套件与素材，玩钢盘模型真的就像在做吃的一样，除了一些基本的材料与模型套件，再加上一个黑箱的过程，就可以得到美妙而且自己煮不出来的料理，真的好棒棒，真的赞赞赞！而且只有在 PB 网站买得到，等等等等等恩波浪符。之前不是买了 PB 的吉姆和铁血孤儿的模型，这根本是皮特燕半夜睡不住冲动购物的成果，先到货了吧？我想影片看到现在这里，每个人多少都有点领悟。如果没有也没有关系，真的点点点。不过厂商说没关系，就让我们继续看钢弹艾克西亚阿兔。什么？你说为什么会有钢弹能天使秋虎二型？因为能天使后来挂了，我以为这是能天使的投胎嘛。这些只有在 PB 网站才买得到的模型，我只能说是奇迹，要不然就是模型基因突变了。这机体基因图变得好帅，定一下好了。等等等等等，这台 GO Nexus 可不一样啊！这只 GO Nexus 厄运是不但是钢弹 OO 十周年纪念产品，重点是它竟然是 A 母 G 版本的呢！不但套件更新了全新的头部造型，忠实呈现 OO V 外传的超酷造型，腿部推进器也同样是采用了全新开模的崭新造型，还附属了完全就是新的原型 GO 长矛武装，以及部分新规的进阶型 GO 光束枪。这么有诚意的套件也是相当的少见，如果之前错过了一堆 GO Nexus 的朋友们，我想这就是我们的厄运了，若不是这就是令我们幸福的命运，真的好棒好幸福，波浪符买了，我点下去了。眨眼，今天我们要为大家开箱的是普雷米亚万代商店购入的钢弹 XCR Repair 2，这个 RG 版的钢普拉钢弹模型。如大家所见，盒绘是黑白的，普雷米亚万代的钢弹模型商品通常都是以这样的一个设计来让你有一种很特别的感觉。这盒因为它是 RG 的，所以它连内盒都是黑色的。哇，全黑的，全黑的外盒。开盒，这个就是钢弹模型。映入眼帘的是第一片是钢弹 XCR 的兼用零件，毕竟是兼用 XCR RG 版的套件。更换成 Repair 2版本的零件。说到兼用零件，你以为 PB 就只有兼用套件吗？不，并没有，这就真有那么一个套件叫做苍白骑士。苍白骑士陆战众装备式样并没有一般贩售，而且只有在 PB 才买得到。而且苍白骑士阿伊克斯80匹阿佩鲁赖达 PR 和 PB 远远看起来根本就一样，我想很快就会在 PB 上买得到 PR 兼用自己的钢弹模型。苍白骑士空间战士样有什么比只有 PB 才买得到的模型还狂的呢？我们来看看有哪些好了。这个是感人的 A part， 每次阿燕开盒都会讲到多色成型 A part。好，再来的是，这个都是 XCR 的零件。哦，出现了，出现了。这个看到这个 GN 键，它这边有写 Repair to， 所以这个就是新的框架。那这个新的框架呢，也是相当的特别，它竟然是多色成型的框架。你看，有了原本的 XCR 框架，还有一片新的多色成型框架，也充分的显示这套件的独特之处。再来，这个是灰色的零件，看看是什么零件，就是 XCR 的零件，很好，毕竟是 XCR Repair 2，总是要 XCR 的零件。那贴纸的话是特制的 Repair 2的贴纸，它上面还有金属贴，可以让你的就是简单完成的完成度达到最高。再来这个是骨架吧，这些都是兼用 XCR 的部分。说明书，大家说明书竟然是 Repair 2的说明书。哦，原本以为它只是附普通的，原本以为它只是附普通的 RG 说明书而已，以为是普通的 RG XCR 说明书，没想到它也印上 Repair 2，可见这是很特别的套件。我们就快速的浏览一下。哦哦，造型上有蛮多不同的，像这个脚啊，就跟原本的 XCR 不一样。嗯，所以说明书严格来说也是全新的一本。哇，后面的标示贴看起来不错呢。如果可以许个愿望的话，我希望它不会在我的三级队里积太久。
可以好好的把它做起来。所以除了本集介绍的钢弹艾克西亚阿兔之外，还有 PG 钢弹 OO 透明组件，还有什么 PG OO 强化模组 PA 版，很抱歉没有库存。我不能说太多了，因为再说下去连我都要买不到了。不，我还是要说说为什么 OO 的模型这么棒。这组 PG OO 透明组件可以说是 PB 特效套件的杰作，它所呈现出 OO 量子化的效果可以说是史无前例的豪华，加上 PG 大比例的魄力，绝对是钢弹 OO 粉丝们的首选。你看看这个还有这个好 PB 模型不买吗？以上这就是我们这次的开盒报告。身为一个开了无数盒的，不能说制作者，要不要三击者可可，我们还是要照我们的习惯把套件全部放回 原位。当然片尾还有彩蛋，你不看一定会后悔的。好哦，如果你喜欢这个模型的话，别忘了上普雷米亚的网站看看，保证是卖光啦。所以不过如果有兴趣，也可以看看其他特殊的钢弹模型商品，让你的收藏更进一步，让你的三机更丰富更独特。人生在世50年，钢弹 OO 今年10周年， PB 买模型如梦又似换好窝，再不买就要买不到了。 OO 百之田信彦，那是谁。以上别忘了订阅阿彦的频道，我们会开更多模型，对吧萝莉猫。感谢收看，我们下回见，记得订阅哦。士农工商都爱模型，我们之间没有山鸡太多的问题，只有钱包的问题。开盒这种事轻飘飘的，让萝莉猫都弹起来了。如果你看了这次的影片觉得有被启发到，那真的很棒。如果没有，那就快上 PB 的网站订模型吧。这影片真的很推坑，一不小心自己就掉进坑里了。